进入深冬之后野钓，之前出鱼很好的钓点，在相同的天气温度下，为何现在会空军呢？大家好，我是悠然，钓鱼新观察，看清鱼情，找到办法。这段时间很多钓友都在抱怨，之前经常连竿抱护的钓位，现在却很难钓到鱼了。即便是在相同的天气和温度下，也很难保证不空军。出现这种情况的原因到底是什么呢？我们应该如何解决呢？今天我们使用水下摄像机看清这段时间的鱼情变化，结合我20多年的野钓技巧，深入分析，给大家找出解决办法。这是温度刚刚下降，当天的温度是零下3度到6度，晴天。我们来看一下草边的鱼情，窝料到位，短时间内就有鱼从旁边游过，继而开始试探性进食。多次试探之后，鲫鱼胆子开始大了起来，进食速度加快。2个小时之后，鱼群开始抢食，水底翻起泥沙。3个小时，窝点的鱼数量更多，鲫鱼进食速度更快。4个小时，窝料被完全吃光，但是还有很多鲫鱼在窝点徘徊，寻找吃的。这是同一天小河最深处2.2米水深的鱼情，窝料到位，很快就有鲫鱼开始试探，小心翼翼地开始接近9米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同样是鲫鱼数量越来越多，进食速度越来越快。看这翻滚的泥沙和大摆鲫扭动的身体，你很难想象最低温度在0度以下也能有这么好的鱼情。4个小时之后，窝料被完全吃光，鲫鱼还在窝点里面拱来拱去，意犹未尽。我们再来看一下这段时间2个相同钓点、相同的天气和温度下鱼情是什么样的。这次测试的温度是零下3度到7度，同样也是晴天。我们先来看一下相同草边的鱼情，摄像机到位之后，前2个小时根本都没有看到任何鱼，将近3个小时才看到附近有鱼游过。在之后的2个小时内，只是有鱼单纯的路过，直至5个小时之后，才有一条鲫鱼开始试探性进食，而且可以看出行动非常缓慢，开口非常轻，有时吃上一口立马警惕性的离开，直至天黑也只是这样试探，根本都没有发窝。那此时小河最深处2.2米鱼情是否会更好一些呢？同样是上午10点，窝料到位，也是1个多小时没有看到鱼，直至11点才看到有鱼从旁边游过，看都不看窝料一眼。在之后的3个小时内，偶尔有鱼路过，4个多小时之后才有鱼开始试探性进食，同样进食不积极，行动比较缓慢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鲫鱼多了几条，但也是待上半天，试探性吃上一口，直至天黑，窝料还剩下很多。为什么相同的钓点、相同的天气和温度下，前段时间跟这段时间鱼情差别会这么大呢？其实问题还是出现在温度上。前段时间刚刚降温，最低气温虽然下降到了零下3度，但水温下降缓慢，会高于气温。鱼生活在水里，在温度不是很低的情况下，鲫鱼进食相对还是积极的。但这段时间由于长时间的低温稳定在0度以下，水温开始慢慢下降，至跟气温相同。水里的鱼由于温度的持续下降感到不适，导致行动缓慢，进食不积极，也就造成了现在很多钓鱼人空军。想要在深冬钓好鱼，建议抓住2个进食的窗口期。第一个就是早晨，这段时间水温、气温相对都是最稳定的，但必须要打一个好的隔夜窝。第2天一早呢，能看到浮漂就要开始垂钓啊。来得晚了，如果太阳升高了，可能就钓不到鱼了。第2个窗口期呢，会根据天气和温度来变化。如果是多云阴天的话，一般这个窗口期会出现在中午11点至下午3点。如果是大晴天，太阳非常好，窗口期会推迟到下午3点以后至天黑这个时间段。钓友们把握好这2个窗口期，然后再配合细线轻钩、高蛋白的拉饵，合理的调漂，一般也能有不错的收获。好了，我是悠然，野钓只用事实说话，希望本视频对您有所帮助，感谢大家的点赞与转发，咱们下次再见。